老瞅我干嘛？看够了吗？大家眼里真是只有我。你想什么呢？别看了，来，咱吃个青团，行吗？吃个好吃的啊，黑芝麻味的，行不行？这团子特别好吃。哎，我先吃一个。你现在吃东西的时候，你眼里就没有我了。里边全是馅儿，可以吃吗？软软糯糯，是吧？